大家好，前面的观众大家好，还有后面的观众大家好，我们是嘉颂青年管乐团。大家可以看到台上的这些音乐家们，我们都是来自云嘉南各个不同国中、高中，甚至是大学的学生所组成一个乐团。那我们团员从国中，最小有国小，最小有小六应届，然后到大学都有。那现场呢有几位是北新国中的学生，请北新国中的学生举手。然后还有嘉义国中请举手。对，好，还有嘉义高中请举手。对，还有嘉义高商。还有鸟松艺术高中，我们甚至还有清水高中音乐班的同学哦。好，大学的同学，东海大学音乐系同学，还有中正大学，还有一个台南应用科技大学。好，所以看得出来，我们的团员是来自四面八方各个地方所组成的
对，好，那如果大家对我们对我们加州青年管乐团有兴趣的话，前面这边有我们的 DM， 上面有 QR code 可以扫进去，里面有更多我们的相关资讯。想要更了解的话，都可以来找我索取哦。那刚刚第一首曲子为大家带来的就是日本的乐团，叫东京思想乐团，然后曲目是 Paradise Has No Border， 是一首非常轻快的曲子。这样，好，那接下来大家知道今天是个什么重要的日子吗？母亲节，对，所以我们青年团也为了大家带来这首《感恩的心》。这首为了感谢我们全天下伟大的母亲，那就让我们青年团带来这首《感恩的心》，谢谢大家。哦，好感动哦！现场的观众有没有被我们温暖到呢？让我们再为这群小小音乐家们一个热烈的掌声！好，听完刚刚两首曲子，
如果大家对家政纪念馆乐团有兴趣的话，那你身边刚好有小朋友是喜欢吹乐器的小朋友，那非常欢迎推荐他来参加我们的嘉颂纪念管乐团。那我们嘉颂纪念管乐团呢，每一年的5月跟9月都会有招生的考试。那刚好今年我们5月的考试已经开始报名了哦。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来前面跟我拿 DM， 上面有我们的报名资讯。好，那接下来要为大家带来我们今天的最后一首曲子，请问大家准备好了吗？好，那就让我们一起来，1、2、3、好，谢谢大家，让我们再一次热烈的掌声给我们这群小小的音乐家。好，今天呢，我们的表演到这边结束。那我要很谢谢现场热情参与的观众，还有后面的观众。好，那我这边要特别感谢林务局阿里山林业铁路及文化资产管理处借这个森林之歌场地给我们，然后还有现场的工作人员，还有我们辛苦的乐手们，这样。好，那我们今天的表演就到这里哦，我们下次见，拜拜。